9月22日，全国租客行动日集会在中国城第26地段举行，来自中国城社区及其他兄弟社区的近200名居民以大波士顿房产局门前广场为起点，开始抗议游行，抗议房屋租金涨价，要求公共用地公用权。华人前进会等30几个组织主持并参与了此次集会活动。I came here today to support the fight against just cause evictions. I believe that affordable housing or housing in general should be a human right. 下午5:30左右，集会活动正式开始。集会民众脚下踩着的便是此次抗议游行的导火索，中国城第26地段公用运动场。正是因为房地产商即将买走25地段、26地段，将公用场地改建私人建筑，居民们才决定举行抗议活动，抵制租金上涨，要求公地公用。原来住在启辰街30号的余佩英讲述了自己由于新业主买走楼盘而被强行赶出住宅，从而流离失所的悲惨遭遇。余佩英情绪有些激动，她说，波士顿面临的房屋危机实在是太严重了，华埠周围被豪华的高楼大厦包围着，发展商可以利用土地去赚百万或亿万的钱，但打工仔的最低工资才是10美金一小时，过半的住客都有很重的租金负担。对于这样的现象，大波士顿地区社区土地信托的李素莹女士在集会上这样对大家说，反对说起红海大厦，我们一定要争取控制这个土地那个抉择权，这个是我们唯一可以逐渐来到控制我们自己的社区，尤其是是公共地应该给回公共利益用，好像我们现在站在这里这块地是公共的地。他在稍后的采访中补充讲道，当所有住在附近的人收到了逼迁的通告后，会来找前进会，前进会会调查被逼迁的原因，有律师会为他们提供诉讼服务。再有，在过去的两年里，他们已经帮助这附近的租户争取到接下来20年内保持最低租金的待遇。在集会上，来自其他社区及组织的居民代表们也相继发言，他们提及自己也曾遭受或正在经受类似的境遇，他们表示鼓励并支持中国城社区将抵制活动进行下去。We are standing